迎收看今天的房市关键报报，我是陈文馨，马上来关注今天的热门关键字。今天的热门关键字：房市走向。近期面对升息还有资金退潮等利空因素，面对这样的情况更是加剧了房市恐惧。专家对于此种情形也给出了六大冲击因素。根据房产集团的资料统计，今年一到八月份台南高雄市的交易量都呈年减衰退情势，反映今年以来北部房市持平，南部趋冷，中部微温的趋势。而国内央行今年三月、六月及九月都持续的升息，已经累计升了两码。台经院产经资料库总监刘佩珍指出，房贷利率从去年的1.355%的低点，现在升息后房贷利率约已经来到了1.86%、1.87%，持续的加重购物者负担。进入这样升息的循环，消费者一定会有压力，而且希望房价可以降。但卖方面对成本上涨，又缺工缺料，想要降价恐怕有点难。在买卖双方价格上有认知差距之下，交易量就会受到冲击。刘佩珍指出，今年房市交易趋冷，买卖方信心都大幅下降。那面对这样的情形，也给出了六大冲击因素。认为目前房市偏向负面，而包括升息、打炒房政策、金融市场动荡、经济成长下修、地缘政策不稳，以及民众经常性的薪资人士负成长等因素。刘佩珍预计今年第四季房价要松动往下的可能性还不会出现，未来要看明年房市供给的状况。若明年房市需求仍然疲弱，但供给还是大，那房价恐怕将会松动。马上来关心今天的精选新闻。首先来看到国内大型商用不动产最新的成交概况。全球经济衰退风险增加及各国进入升息循环等负面影响之下，国内大型商用不动产成交量能持续的衰退。根据第一太平戴维斯统计，今年第三季的大型商用不动产成交金额为263亿元，比去年同期减少了44%，交易规模连续三季衰退，累计前三季总交易金额为962亿元，年减27%。交易量能回档至2019年来的新低。虽然市场氛围转弱，整体商用不动产交易量能下滑，办公室交易却明显提升。前三季的交易金额达到358亿元，成为今年的交易主力项目，规模比去年同期增加了50%，写下近8年新高。接着带您来看到这则台中的围老重建案，年增了40%，其中这三区最多。观察市调统计，今年台中市围老重建核准案件数年增了40%，集中西屯、西区、北屯三区。房产业者点出，围老重建不受土建容限制，又有容积税负奖励，加上这三区的市场热络、动能强劲，是围老案大举出笼的关键主因。纵观全国围老重建计划，截至今年8月31日的营建署统计资料，全国围老重建计划核准数达2494件，与去年相比增加比例达28%。案件数量最多的为台北市、新北市、台中市。即使是从化区的土地供给量，在六都居冠的台中市，围老案件数量仍高居全国第三位，破400件。最后来看到这则，开学季到了，您也是在校学生吗？现在只要凭学生证购买再生家具，就能免费帮您搬运到家。搭配九月份开学季，新北市环保局祭出好康活动，于9月29日下午1点30分起，新店区的安康路2段120号 B1 新北市再生家具展售中心实体展售，现场将有超过200件的二手家具及家电，而展售所得将全数纳入新北市爱心大平台，欢迎学生们呼朋引伴前来参观选购，共同响应循环经济，兼做爱心公益。环保局表示，作为新北市的二手物资再利用平台，现场展示的二手好物都是经过清洁队员巧手修缮，重获新生的再生家具或小家电。今天的买房卖房，我想问有网友提问：有考虑过晚年要买露营车来过生活吗？
有网友回应，露营车固定一处久了就会被赶走，只能居无定所，铁皮屋会是不错的选择，但必须要有土地可以放，经济条件不允许时还是租屋或是蛋白区郊区购屋。也有网友认为买露营车要考虑太多因素，像是土地取得、水电申请、废水排放，处理起来相当不易。若想了解更多房市内容，欢迎点击下方资讯栏连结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，请不要忘记按赞、订阅还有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次再见。